就过去如果想实现这样一个简短的，哪怕是这么简单的一个2维动画的效果，它至少也要涉及插帧、补帧和手动去绘画以及进后期这样的一个流程。哪怕是用自动补帧的方式，它也至少要补充10帧以上左右的帧数，再进行自动的去插帧。所以用了 AI 的视频生成工具，其实是很大幅度的去减少我们的人力成本和时间成本。因为目前这个 AI 领域呢，确实是技术驱动的，所以说呢，基本上是说，只要技术做得好，可以发现很自然的话是说它的用户占有率啊、用户的口碑，其实自然也就会比较好。虽然说大部分时候其实是比较挑战，但是当把一些这个技术上的突破做出来之后，还是能够收到很多这个用户和客户的好评的。那这一点呢，反过来也能促使我们去做更多的这个自主的创新。